哦，这快点，扯一下，燃了！快上去吧，扯下来，快燃了，快上去吧！搞快点，搞快点！燃了！我着凶了！哎呀，快点！哎，跑吧，跑吧，来倒来！快点！打过！快点！快点！有燃了！快点，给我快点！不得行了！哦吼！有没有灭火器嘛？把它旋一下嘛，它车都要燃。哎，要开脚你不要用轮胎。拿灭火器。我操！师傅，来倒过来，有没有倒？哪儿有那个？跑一下。有没有打火机啊？倒的。快来，水把小的，快来！哦。给我撒那个灭火器喂。悬的哦。快点，把那个车下来，接下来。打119快！我操！不得行。师傅上去把它拉一下这个嘛，拉一下这个，拉天天上这个，拉这边有没有动的？打了没？快！这儿报个警，这个燃火了，车子燃火了，这边有个。机场路。越开越猛。机场路这边。再不回去，你快点安排过来，要炸了。甩嘛！我要开进去。不得行了呀！哪能去高级啥子？然后那会儿肯定决定刚才上用了烟锅门嘛。好，这个车子要报废，垮死了。已经燃打了，我这。已经。还在往里头开。货车的一楼，货车燃火了。我靠！还能往外面倒，一个有车子。哦，这个光耀，这个玩意绝了哈！等会儿我们走都走不动，要往里走。还能来？还有不得？快点！还有没过去？还没到前面。给远点。灭火器没得了，还没灭火器。这儿你看嘛，这儿。哦，斌哥。这个有铲子，要不要？从那推下来。那个乱的动车子，把车子动开。还有。灭不到，打119没得。打了的。旁边，你不要冲着那个别个的车。放水，直接放水。哎，么，在那等一下子。不想直接冲。给苹果落去。我有水袋可以了。应该也在起来。来了。对了，哎呀，没事的了。
驾驶识别的，驾驶识别的。把车子动开。那门口那边的。我喊下来，喊下来以后，他就看到这里，把别人下来，他就不晓得，他自己开进去。我就看路都燃了，他停了。这边车子不要拉过来了。来，把那个交过去。我们接过来了，接过来了，我刚刚再接过来了。快点！还有燃，还有燃，还有燃了。老板有的燃啊！大点那么大的火，哪边啊？大嘛！一刮哇都很刮哟，真的。它上面有泡沫，所以燃得很快。洗得好，啥运气好。哦，要车都要爆。没记得看过来了，没记得。我从我看中国大道里，这烟这个小娃娃那个。还有它车子不是那种轿车引擎。烧凶了，烧凶了。那个土东那头看下去，那个土东那头看。那个口袋里头，那个口袋里头。拉倒！你去那个不管那是人家的事，人家开钱那个东西。哎，那个东西放到忙那个不是。哎，那个不是那个，我们也不是那个人。哎呀，低点就不敢。你不能说你莫跟我说。那个人。走。不拿，不，你莫说那么多。哎，出门在外，出门是靠朋友。你要听到那句话就对了。哦，有朋友帮助，那就是比较那个。我跟你说哈，不能拿钱，我更不能收钱，这东西不一样了哈，不能拿钱。有朋友之间看懂了的，那是不幸中的万幸，那就叫他不得哦。那就不幸中的万幸，就是真的要有个怎么样了，到时候你不说你那个2-3个3不可以大不了。